面刷到长沙紫凤公园的木绣球花全部都开了，趁着今天天气还不错，我们也来凑凑热闹拍拍照。你们看这边有块草坪，他们还带了露营装备，早知道我也把我的椅子带过来了，我就坐在这边晒晒太阳，应该蛮舒服的。然后那个方向呢，应该就是大家拍照的那个区域。感觉好多人，我们去那边吧。你们看到了吗？后面有多少人？长枪短炮，小姐姐们超多的，还有专业的摄影师在这里。这是干啥？是拍古装吗？应该是可以租衣服。我感觉应该是这一片是开的最好的了吧？去看一下。真热闹。我本来想找一个人少一点的地方拍拍照，结果没想到到处都是人。热闹的周末。他们都带了那个小椅子，早知道我就拿一把小椅子过来。因为那个花有点高，好像拍不到的样子。大国混入其中，冒充别人的摄影师，真好笑。这姿势。郭先生刚开发了那块地方，结果阿姨们都去了，阿姨们在等我走开，好好笑。人气爆棚啊！这里刚刚有一个嗲嗲真的操碎了心，他说：“你站上去，你站上去，我给你多拍2张。”有点社死的感觉，说实话，但是拍出来效果还挺好的。我再等等大家再拍一波，能赶最后一波就好了。你加入了周末摄影大赛，是不是还要朋友圈比赛？现在人越来越多了，我们去拍一点别的地方，等会再回来。突然被拉着合影。我刚刚被一个小姐姐逮住了，然后她说因为我长得好看，所以想跟我合张影。开心。这个藤也好看。那就拍一点正一点的照片吧。应该拍那个丑丑的。什么东西？那是老虎吗？我感觉是小朋友自己画的吧。啊，你站这边来，我要拍这个桥底下的藤蔓。你离我近一点，还没有杂物你就离我近一点，然后往你的右手边。好 ，OK， 多了，回来。好，低角度放大来一张。这个是丑花。哎，这里可以啊，这里可以。我觉得可以，就是站在那个花丛中。好，这里是吧 ？OK， 这里有点光影，可以把那个树枝轻轻的拨下来一下，哎，轻轻的拨啊，对，这样子可以。用这样的方式来遮一下眼睛，对，这样子拍一下。这里有个花，来看看。对，这个花。虫子啊？在这个角度应该好看吧？对，这张。哎，这个花不错，可以在这里拍，就看这个角度。对呀。或者是我摸一下花。这个树也不错。等叔叔阿姨拍。被花丛包围。人多专业，人备了小椅子，你什么都没有。我只能踮着脚，不这么拍啊。让我现在有一种社恐症犯了。你现在是工具人，好好摆姿势好吗？工具人，大叔主要是在玩。现在一读，大叔围着他拍照，闪哥现在不是工具人。现场粉丝加1，是吧？现场加粉丝，真好笑。你看，哇，拍的好好看。但我觉得本都漂亮。对呀，我觉得本好看。谁给你拍的？这个一点对。OK， 非常好。交到一个小朋友的朋友。好了，那我们吃了，拜拜。拜拜。好，再来啊。好了，今天拍摄完美结束。